上期说到，基金会双特工夜袭居民楼，749局险些团灭。049匕首刺穿龙血战士后腰，生死一线间竟触发通灵幻象，冰原坠落巨龙，浴血重生的北欧杀神，真相震撼全场。接下来请继续聆听。万一林千然被外国势力或者别有用心的人利用，那么他们就可以通过他来知晓国家想要保护的任何情报，比如说通过召唤已经死去的科学家的灵魂，得到这位科学家参与过的所有科研项目的数据，又比如说召唤某位将军的灵魂，从而得知国家的秘密军事设施的地点等等。说到最后，王军对我说：“49啊，你明白了吗？林千然的能力太危险了，危险到只要有人知道了他的能力，就一定会不惜一切代价得到他。我们正是出于这种考虑，才会一直把他软禁起来。这不但是为了保护国家，也是为了保护他自己的安全呢。”我虽然被王军说的哑口无言，但是一想到那天晚上林千怡流下的眼泪，终于还是忍不住说：“对不起，王处长，我虽然明白你的苦心，可是让林千然重获自由，这是我唯一的要求啊！让一个女孩从小被关在一个地方，永远无法和外界沟通，这种生活难道不比死还难受吗？”王军听了顿时有些激动起来。“49，你不要给我太骄傲了，这次你虽然立下了大功，可你也不要蹬鼻子上脸。有些事情你可以要求，有些事情则是你根本连提都不能提的。林千然的事情就到此为止，你还是再想一个别的要求吧。”我低着头硬着头皮回答：“王处长，对不起啊，哪怕是这样，我也坚持自己的要求，请你们让林千然恢复自由吧。”半个小时之后，我跟着王军驱车去了来时的军用机场。一路上我还觉得刚才的一切像是做了一场梦一般的不真实。对于我的请求，首长一直到最后也没有给出明确的答复，既没有拒绝，也没有同意，而是表示需要一点时间来考虑一下。尽管如此，我却已经对此很满足了。没有明确的拒绝，就代表这件事情还是有希望的。如果仅仅是为了这次的功劳还无法打动首长的话，那只要我日后立下更多的功劳，相信总有一天首长他们会同意我的请求，让林千然重获自由。事实上，差不多半年之后，我的愿望就实现了。那一天，林千怡又一次去了基地探望自己的妹妹。回来之后，她忽然哭着找到我，告诉我说，上面竟然已经开始让林千然开始进行749局调查员的培训，准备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让林千然也成为749局的一名调查员。这也就是说，或许用不了多久，林千然也能来到东海，和他的姐姐一起工作生活了。当然，因为一直被软禁在基地里面，林千然对外界几乎是一无所知。要想适应外界的生活，甚至成为能够执行任务的749局调查员，恐怕还需要好几年的学习时间。但对于她们两姐妹来说呢，这好歹也算是有了一个盼头。上面会突然做出这个决定的原因，林千怡并不清楚，但是我却明白，这一切的变化或许就是因为我和首长的谈话，正是因为我的请求，首长他们才最终同意了让林千然获得自由，让他走出一直以来被软禁的秘密基地。不过这些呢，都是后话。现在让我们把时钟重新调回离开首长办公室后的时间。离开了首长那里，我和王军便去了来时的军用机场，和已经在那儿等候的高亮他们会合，一起坐回收处的军用飞机返回了东海。这次的工作，如果从王军他们来京城算起，差不多持续了小半年的时间了。一晃都已经快要到春节了。因此一下飞机，王军便对众人宣布，等大家回总部之后，就放所有人一个长假，除非有特殊情况和需要值班的，其他人就可以直接回家过年了。在回去的路上，高亮通知我和三胖，根据调查处以往过年的传统，因为过年这几天属于淡季中的淡季，
基本上不会有什么特别的事情发生。所以一般过年的时候，调查处都会让当年来的新人值班。今年调查处里的新人就是我和三胖两个，所以我们这次是逃不掉了。对于高亮的命令，我因为孤家寡人一个，本来过年就没地方去呢，现在留下值班正好合了我的心意。可三胖却有些坐不住了。高老大爷，我可是打算过年和家里人出去旅游的了，你怎么能这么对我啊？再说了，我在局里的时间也不短了，怎么还把我当成新人啊？高亮白了他一眼说，你以前在情报处的老黄历怎么能作数呢？在我们调查处这里，你就是新人呢。你三胖红着脸连说了好几个你字，最后才蹦出了一句，你这是欺负我呀？哼，我欺负你又怎么了？高亮哈哈大笑了一声，看三胖一脸委屈，才说，好了，今年值班的不光是你们两个，还有一个比你资格更老的老人也要值班啊。我听了便插嘴问道，高科长，张默也要和我们一起值班吗？张默？三胖张大了嘴，他回来了？你认识他？我奇怪地说，当然了，张默张真人嘛，龙虎山未来的掌门人，局里面哪个不认识他呀？三胖一脸理所当然地说道，随后又问我，他不是已经离职了吗？怎么又回来了？我这才想起来，三胖似乎还不知道我们上次去香港的事情，便把那次香港之行和他说了一个大概。听到张默这个曾经的调查处王牌在回来后也被高亮当做了新人留在总部实习，三胖的脸色这才有些好转。这时候一旁的林千怡也对我说，四九，反正我也是一个人过年，要不今年我也和你们一块值班吧。三胖立刻点头道，嘿，那太好了啊，有林姐在，就算是值班也不会无聊了。我看了看高亮，他在一旁耸了耸肩，一脸无所谓的同意了林千怡的请求。回到749局之后，出乎意料的是，我们并没有在办公室里看到张默的影子。张默呢？高亮在办公室里四处看了看，说道，这小子不会又辞职不干了吧？林千怡却是在张默的桌子上看到了一叠厚厚的文件，他随意的看了几页，便惊道，高科长，你看看这个。高亮走过来看了几眼之后，也是惊讶道，这小子竟然做了这么多，你们在说什么呢？我和三胖凑过去看了一眼，发现林千怡让高亮看的那叠文件竟然是一叠事件处理报告。扫了一下，上报涉及到的事件竟然有10几件之多，虽然其中绝大部分都是丙级事件，可乙级事件竟然也有1起。换句话说，当我们这些人在京城累死累活的干了小半年才处理完1次事件的时候，张默竟然自己一个人独自处理了10几起神秘事件。这种效率，难怪他过去会被称为调查处的王牌探员呢。这都是张真人一个人做的呀？三胖盯着这些报告瞅了半天，还是有些不相信。那家伙难道是机器人啊？不，这就是他的效率。林千怡说道，虽然不愿意承认，可是他从过去开始就一直是我们局里处理案件效率最高的调查员了，尤其是与灵异有关的事件，基本上没有能难得到他的。听了林千怡的感慨，我也有些意外。在香港的时候我还没有看出来，没想到那个对林千怡纠缠不清的花痴原来是这么厉害的一个家伙。爱情来得太快，就像龙卷风，离不开暴风圈，来不及逃。我不能再想，我不能。就在我惊讶于张默的能力的时候，办公室外头忽然传来了一阵音乐声。我还在纳闷，局里面怎么会有人放音乐呢？就听见三胖忽然看着门口说，是张先生来了吗？果然就在几秒之后，张默忽然摇头晃脑地走了进来，他的肩膀上扛着一台大录音机，刚才的音乐就是从那里面传出来的。见到我们竟然回来了，张默的脸上也有些惊讶。当他看到林千怡朝他走过去的时候，脸上更是笑开了花，立刻把录音机放在一旁的桌子上，随后张开双臂想要拥抱他。只不过林千怡却在走近他身前的那一刹那忽然转了个身，随后走到录音机旁，
啪的一掌把录音机劈成了两半，把我们都吓了一大跳。林千怡一边拍着手上的碎屑，一边对张默说：“张默，你忘了以前我和你说的，禁止在办公室里播放音乐。要听音乐的话，建议你下次戴耳机。”对不起啊，千怡，我还以为你们要过年后才回来呢，我向你道歉。张默尴尬地挠了挠头。这时候我才从三胖那里得知，原来张默有一个怪癖，就是不管在什么时候什么场合，耳边都要听着音乐。如果仅仅是这样也就算了，可是张默特别不喜欢用耳机，而是喜欢用录音机喇叭外放音乐。时间久了，他的这个习惯那几乎是人尽皆知了。谁都知道，如果在局里面听到了音乐声，那就意味着张默就在附近。过去三胖在情报处的时候，虽然并没有和张默真正接触过，但对于张默的这个癖好却也是久仰大名了。和我解释完了张默的癖好，三胖立刻屁颠颠地走了过去，对着又一次在林千怡面前灰头土脸的张默举起了手：“啥子人？哼，久仰久仰啊，在下朱顶天。”张默转过了头，好像变脸一样，一下子板起了脸，冷冰冰地看着三胖道：“朱顶天，我听说过你啊，你不是情报处的吗？我现在已经是3科的人了，严格说起来呢，我还是你的前辈呢。放心啊，作为前辈，我以后会罩着你的。”三胖手举了老半天，可张默却完全无动于衷，他只是瞥了三胖一眼，便将视线转向了我，和我对视了几秒之后，便从三胖面前绕着走了。我看到被无视的三胖在那儿尴尬地举着手，终于没忍住笑喷了出来。身边的高亮也好笑地看了三胖一眼，又看了看缠在林千怡身边的张默，摇着头对我说了一句：“今年的春节呀，你们可有热闹看了。”时间已经到了大年30，高亮在回东海之后没多久，按照749局以往的惯例，搞了一次科室聚餐之后，便早早的回家过年了。他率先开溜之后没多久，其他科室的人也陆陆续续开始离开。眼看着749局大楼里面空空荡荡的，我一时间还真是有点不太适应。虽然我一直以来都是一个人生活，但至少以前在拍卖行的时候，每一次过年，江开那些拍卖行的同事们都会拉着我和他们一起回家过年。因此像现在这样大过年继续值班工作的日子，我还真没怎么体验过。这一天才刚刚过了中午，留下来陪我们值班的林千怡便对我们提议外出买些吃的，托张默的福啊，因为他在我们回东海之前已经把局里积累下来的案子都解决了，我们现在是根本无事可做。既然如此，那还不如早点下班，准备下今天晚上的年夜饭呢。对于林千怡的提议，张默自然是一口赞成，闲的已经打起了瞌睡的三胖也不反对。于是呢，我们就溜达到了1楼的饭堂，先和还没走的食堂人员要了钥匙，商量好晚上可以借用这里的东西自己做饭。随后便4个人一起外出，买了不少加工成半成品的菜肴和材料。三胖嫌太麻烦，本来想直接买熟食吃的，被林千怡一口否决了，说还是自己做菜才有过年的气氛。一行人在外光买菜就花了2个小时，回到局里后又忙活了半天，一直到春晚都开始的时候，年夜饭才算是做好了。虽然时间耗费了不少，可是这顿饭却不能不说丰富。除了买的半成品之外，在台湾待了不少时间的张默也是为了讨好林千怡，亲自下厨房做了好几个台湾菜。别看他脾气有些古怪，可手艺还是相当不错的，就连林千怡都难得赞赏了他几句，把这个未来的龙虎山掌门逗得乐开了花。特意又回到了自己房间一趟，拿出了一瓶据说是本来准备带回龙虎山孝敬长辈的台湾特产金门高粱酒。我一看竟然要喝酒，立刻觉得不妙啊。当初我刚进局里的时候，被林千怡灌醉的情景还历历在目，便想要阻止他。林千怡却笑着说：“四九，你也太闷了，过年吃饭怎么能不喝酒呢？”就是嘛，
三胖也助攻的。长夜漫漫，岂能无酒？我一看没办法啊，感情4个人里面，除了我之外的3个人都隐藏着酒鬼的属性。一时间，我忽然又预感，恐怕今天晚上要做好喝个烂醉的准备了。东西准备妥当，三胖在食堂里打开了电视机，大家坐在餐桌前看着春晚，正准备动筷子的时候，外面忽然走进来一个人。三胖回过头，看到那突然闯进来的不速之客，脸唰的一下变白了。吴所长，你怎么来了？这个不请自来的客人正是情报处处长三胖以前的老上司吴天。他手上拿着一份文件，看到我们之后便径直走了过来，也不说话，而是先占了三胖的位子，拿起三胖的筷子吃了几口菜，又抢着三胖的酒杯喝了一大口之后，才对我们说：真是不好意思啊，大过年的要给你们一个坏消息啊，看到你就是最坏的消息了。三胖两眼冒着火，盯着自己被抢走的位子说：大过年的你怎么不回家呢？不只是你们调查处啊，情报处也要有人值班啊，今年不巧正轮到了我而已啊。吴天边吃菜边说道。我看他似乎有一块吃饭的意思，便又拿了一副餐具，随后给三胖搬了个位子。大家一起坐下之后才问他：吴处长，你刚才说有坏消息是什么意思啊？吴天看了我一眼，又喝了口酒才说：你们现在就想听？反正现在也没有外人啊，我可以给你们拖一下时间，还是吃好了饭再说吧。老吴啊，有话就说，你这样卖关子，谁还有胃口吃饭呢？没等我说话，三胖已经抢先说道。我们几个也差不多和他一个意思，大家都没有拿起筷子，而是直愣愣地看着吴天。在我们视线的压力下，吴天总算没好意思一个人继续吃下去。他把筷子放下之后，将随身带来的那份文件交给了林千怡，同时嘴里说道：也是你们几个运气不好啊，我刚才收到了一个情报，杭湖市疑似发生了一起乙级事件，事件的动静不小，需要你们立刻出发调查。我们几个听见吴天的话都愣了一下。三胖说道：现在啊？吴天嗯了一声。我说：吴处长，你不是故意整我们吧？现在可是大年30啊。他指了指林千怡手中的文件，对我们说：所以我说是坏消息啊，如果这次的事件可以拖到过年之后再处理，我也不用大年30的来找你们了。我把视线转向林千怡，这时候他似乎已经看完了吴天给他的文件。只见他抬起头，神色凝重地对我们说道：49、小朱、张默，吴叔叔没说错，这次的事情不能耽搁，必须立刻去确认一下。说到这儿，林千怡看了看一桌子还冒着热气儿的菜，又对我们说：这样吧，你们3个留在这里，我先去杭湖市调查一下，如果这次的事情真的是属于我们管辖，你们再过来支援我。那怎么行啊？张默第一个跳了起来：千怡，我和你去杭湖，让林49他们2个留在这儿吧。三胖第二个站了起来，这家伙自从和张默第一次见面给他甩了脸色之后，就一直寻思着要报复，现在机会总算是来了。他说：张主任，你又不是林姐的搭档，要去也轮不到你去啊，应该是我们49和林姐一起去。张默立刻脸色不悦道：朱顶天，你给我乖乖的吃你的年夜饭，不要多管闲事。三胖不甘示弱的回了他一句：哼，你个臭道士，也少给我打林姐的主意。在三胖和张默2个人大眼瞪小眼，嘴上斗得火热的时候，我也没有闲着，向林千怡要了那份文件，扫了几眼。一看之下，我才明白了林千怡为什么会这么着急要去杭湖。这次的事情发生在距离东海不远的杭湖市，差不多在1个月前，也就是今年元旦假期的时候，杭湖市区里突然发生了一起令人毛骨悚然的伤害事件。一名女性在事件中受了重伤，因为伤者家里颇有背景，警方对此事极为重视，调集了专门的侦破小组进行调查。然而在持续了近半个月的调查后，案件的调查却依然毫无进展，甚至于在警察调查案件的同时，被怀疑是第一起案件袭击者的凶手竟然又接二连三地连续袭击了2位女性。2起新的伤人事件的发生，
无疑是狠狠地打了当地警方一个响亮的耳光啊！而就在当地警察因为被犯人的嚣张而激怒，开始布置更大范围搜查的时候，一次性质更加恶劣的事件再次发生了。而且这一次的受害者竟然还是一名儿童。短短不到1个月的时间里，连续发生了4起袭击案件，而且这些案件的凶手似乎还专门针对妇女和儿童下手，社会影响极其恶劣。警方为了维持稳定，虽然封锁了消息，可是谣言也已经在杭湖悄悄传播开了。一时间，杭湖市人人自危，巨大的社会压力让焦头烂额的当地警方最终在无奈之下向京城的公安部请求派遣专家前来协助调查。而他们在请求申请中写下的描述了案件细节的卷宗，又恰好被负责公安部的一名首长看到了。因为刚刚结束的唐三藏事件，那位首长曾经和王军接触过，对我们749局的能耐和专长范围了解得非常清楚。因此在看了那个案件的卷宗之后，这位首长便判断这次的事件很有可能也涉及到超自然现象。于是他便自己做主，将这次案件的情报交给了已经返回东海的王军，希望749局能协助他们调查这次发生在杭湖的奇怪案件。于是这件案件便在王军的指示下，最终送到了还在值班的我们手里。除此以外，在送到我们手上的这份情报的第1页上，我还看到了王军亲笔写下的批示：案件涉及妇女和儿童，性质极其恶劣，命令调查处值班人员见到此情报后立刻着手开始调查。当天晚上，我们4个人最后还是决定一起去杭湖市进行调查。由于杭湖市离东海很近，再加上现在又是大年夜，局里其他人早就已经放假回家了，不可能有什么人送我们。因此林千怡便决定我们一行4人自己驾车去杭湖。草草吃完了年夜饭，林千怡便去局里的地下车库找来了一辆涂着警车标志的丰田 SUV。 一行4人又稍微准备了一下，便上车出发。刚才吴天来之前呢，我们几个都喝了酒，只有三胖因为位子被抢了没能喝上一口，因此他负责开车。张默坐在副驾驶，我和林千怡则坐在后排。车子开出局里的时候，时间已经过了晚上8点。从东海开车到杭湖，如果在平时的话差不多要4个小时，但今天是大年30，路上几乎少有车辆，因此我们估计大概可以快一点到杭湖，或许还能来得及在杭湖度过新年的倒计时呢。从东海到杭湖，离开市区之后便是全程高速公路，道路笔直畅通，路上车辆也少，再加上又是刚刚吃好晚饭，因此三胖开了没多久便有了些困意，脑袋一摇一晃的，看得我心惊胆战，忙问他要不要换人。三胖回了我一句：酒后不能开车啊，便继续强撑着眼皮儿。我看这样下去可不行啊，便提议林千怡再把刚才那份情报拿出来，我们4个人一起再讨论一下这次案件的资料，要不然再这样下去，三胖啊估计就要睡着了。林千怡点了点头，便把资料从随身携带的背包里取了出来，让三胖开了一盏后排的顶灯，便对我们再次复述了一遍这次事件的整个经过。就如同我们之前在食堂里看到的，这次的连续伤人事件并不简单。截止到目前为止，一共有4名受害者遭到了犯人残忍的袭击。第1名受害者是一个20几岁刚刚毕业的女大学生，她在1个月前的元旦的晚上和自己的男朋友一起在一个公园散步。2个人走累了之后，这对情侣便随便找了一个长椅坐下来休息。但就在这时候，事件就发生了。那位女孩子在椅子上忽然感觉到自己脚上传来了剧痛，等她惨叫起来的时候，她的男朋友才发现，原来他们2个所坐的长椅下竟然有一个穿着红色风衣的女人，而那个女人正在用一把小刀如同剁肉一样砍着女大学生的双脚。第2名受害者则是一个女白领，她在开车下班的时候，在自家小区的地下车库里受到了攻击。
根据他事后的描述以及地下车库里的监控录像所见，袭击他的人同样是一个身穿红色风衣的女人。这个女人在受害者下车之后，忽然从车底下抱住了他的双脚，将受害者绊倒在了地上，随后便一边大骂着狐狸精，一边爬到了受害者的身上，咬掉了他的耳朵。第3名受害者同样是女性，但和之前2位不同，这次的受害者是一位风尘女子。根据事后调查，已经确认她是在当地夜总会最有名的一位陪酒小姐。这名受害者在送客人离开夜总会去附近停车场的时候，遭遇到了一个穿着红色风衣的女人的攻击。对方突然出现在停车场里，并且用柴刀残忍砍断了受害者的一条腿。第4位受害者则和之前3名受害者截然不同，只是一个刚刚读小学3年级的男孩子，但他却是这次的事件中伤势最严重的一位，而且他的遇袭比起之前3位受害者的遭遇更加诡异。根据情报上所写的，这名受害者是在家中被袭击的。事发当时，他的母亲正在外面看电视，却忽然听见儿子的房间里传出了孩子的哭泣声，还有重物摔打的声音。等到这位母亲想要打开房门看看房间里发生了什么的时候，一个穿着红色风衣的女人却忽然从儿子的房间里冲了出来，随后逃出了受害者家。而受害者的母亲在错愕过后，才发现自己的儿子竟然倒在房间的血泊之中。将受害者紧急送往医院之后，医生判断这位受害者浑身上下遭遇了严重的重击，全身多处骨折，在送到医院的时候就已经奄奄一息了。虽然最后被医生救活，但现在却仍然处于深度昏迷的状态，甚至日后还有可能成为植物人。4起事件的具体情况，除了我和林千怡在食堂看过的之外，三胖和张默倒还是第一次听见。因此当林千怡说完了这4起事件之后，三胖便第一个提出了疑问：林姐，听你这么说，这也算不上什么奇特的事件吧？不过就是4起非常普通的伤人案件罢了，而且警察连嫌疑人都有了，为什么王处长还会让我们去调查呢？含糊的警察破不了的案子，应该让公安部的专家们帮忙啊，找我们干嘛呀？会让我们去调查，是因为有3个原因呢。林千怡继续解释道。第一个原因是，因为这4起案件的嫌疑人的行踪有些神出鬼没，根本不像是普通人。事实上，在第1起案件发生之后，警方就根据报案人的口供，将目标锁定在了这个穿红色风衣的女人身上。但是他们事后调取了案发地点附近的所有监控录像，却根本没有在上面找到这个穿着红色风衣的女人。无论是在公园的入口处，还是公园附近的马路上，都没有发现那个女人的身影。她就好像是突然出现在了公园里，袭击受害者之后又忽然消失了一样。而在第2、第3起案件中，警方也同样遇到了相同的情况。2起案件的案发地点附近同样也有大量监控摄像头，但是除了在事发地点的监控录像有拍下嫌疑犯伤人的全过程外，在其他镜头里警察就再也没有看到过嫌疑人了。至于第4起案件则是最为诡异的，因为在事发前，受害小孩的母亲根本就没有见到过有人进入自己家中，而受害者的房间窗户又全部都已经反锁了。因此无论是这位母亲还是后来调查的警察，谁都想不明白那个女人究竟是怎么进入受害者的房间的。第2个原因则是案件发生的时间。4起案件虽然都是先后在1个月内发生的，但其中第2件和第3件案件实际上却是同时发生的，而2起事件的发生地点之间却相差了整整20多公里。也就是说，同一个时间点上，这个身穿红色风衣的女人跨越了20公里的距离，同时犯下了2起袭击案件。很显然，这种事情在理论上根本就是不可能发生的。原先
警方都认为一定是2个事件的受害人因为情绪上的波动而记错了案发时间，但偏偏2起案件发生时，附近的监控录像都把整个事件的全过程拍了下来。2个监控录像上显示的时间清清楚楚地证明了，在同一时间穿着一模一样的红色风衣，长得也一模一样的2个女人，分别袭击了2名受害者。至于最后一个原因，那就是在这次的案件里，有人亲眼目击到嫌疑人凭空消失了。当林千怡说完这句话的时候，我忽然感觉到车子轻微晃动了一下，随后便听到三胖有些发颤地说：“凭空消失啊！”林千怡说，第4起案件的受害者家里住在一处高档小区的别墅里，别墅里除了受害者和他的母亲外，当时还有一个保姆。根据那个保姆的口供，他当时正在准备晚饭，在听到女主人的尖叫后，从厨房里跑出来的时候，正好看到一个穿着红色风衣的女人从面前跑过。当他追着那个女人跑出别墅的时候，就看到那个女人凭空消失在了别墅门口。不会是他看错了吧？三胖的语调有些发颤。警察也是这么认为的。当时天色已晚，他们认为可能是那个保姆看错了，因此并没有将这个证词放在心上。不过出于职业素养呢，这个口供还是被记录了下来。而这个口供连同之前2个原因一起，便成为了让王处长决定让我们去杭湖调查的主要原因了。林千怡的最后说明让三胖稍微心安了一点，他拍着胸口说：“一定是看错了，一定是这样的。”真的是看错了吗？虽然知道这可能会刺激到三胖，但我还是想要确认下自己的疑问。于是我拍了拍张默的肩膀，问他：“以你的经验，这次的事件会不会是灵异事件呢？那个红衣女人，我怎么听着都觉得好像是个女鬼呢？”女鬼！伴随着三胖的惊呼声，车子又抖了一下。张默对三胖抱怨了一声：“好好开车。”便回头看了我一眼说：“虽然我很想吓唬一下这个胖子，但老实说，我并不认为这次的事件是灵异事件。”“为什么呀？”我奇怪的。“你看呢，无论是这个女人能够同时出现在不同的地点，又或者是她能够突然出现又突然消失，这些不都和那些灵异故事里面的鬼怪听起来差不多吗？”张默解释道：“你那是从哪里看到的知识？会突然出现又消失的又不只有鬼怪，还有能力者好吗？而且我会认为这次的事情和灵异无关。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我在道门修行20多年，还从来没听说过鬼会拿刀砍人的。鬼伤人还要用武器，那可真是天大的笑话。会用武器杀人的鬼，那只有在美国的恐怖片里才有。”张默的话让我怔了一下，心里仔细想了一下，觉得也有道理。不管是我过去和人闲聊时听的那些鬼故事，还是现实中看到的恐怖电影里，还真没有鬼物杀人的时候还用武器的。电影里面那些鬼杀人时候的场景，也不都是翻翻白眼叫上2声，男女配角就死翘翘的吗？于是我问道：“那这么说，这次的事件更有可能是人为的了？嫌疑犯应该是一个有那种近似于瞬移能力的能力者吧？如果是这样的话，警察迟迟无法抓到他，也就有了解释。只要拥有瞬间移动的能力，普通警察是根本不可能抓住他的。还应该是一个女变态呀！”听到这一次的事件可能与灵异无关，三胖的话也多了起来。会没事砍掉别人的脚，还吃掉别人耳朵的女人，肯定不会是正常人。依我看呢，这次的目标多半是个精神有问题的女变态呀。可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个女人为什么后来又袭击了一个小孩呢？林千怡问道。这个三胖一下子被问住了。只听林千怡继续说：“如果像三胖说的，嫌疑人可能对女性有强烈的敌意，那为什么第4起事件里他会袭击一个小孩，而不是就在附近的母亲呢？”经他这么一说，不只是三胖，我和张默也被问住了。车厢里沉默了好一会儿，林千怡才说道：“算了，现在想这么多也是白搭呀。我们在这里讨论的再多，也比不上实际去事件现场看个究竟。眼看再也没有什么可以讨论的内容了。”林千怡重新收拾好乱成一团的资料，随后闭上眼睛开始休息。我调整了下坐姿，原本也想学着林千怡闭目养神，却怎么也静不下来，心里一直在想着那个穿着红色风衣的女人究竟是为什么要伤害那3位女性。
又为什么要把一个孩子打成那样？真的只是因为心理变态，还是有着其他的隐情呢？不知过了多久，车子终于到达了杭湖。进入城区的时候，我看了下时间，已经过了晚上11点，再过不到1个小时就是大年初一了。于是我便对林千怡他们提议：林姐，现在去警局是不是太晚了？要不我们先在市区里面找一个酒店住下，明天早上再去警局吧。可是王处长的命令是让我们立刻赶到杭湖开始调查。林千怡有些犹豫地说。开了1个晚上的车，三胖明显已经困得有些不行了，他打着哈欠说：林姐，不是我想偷懒啊，别说这个时间警局没有人啊，他就算有也肯定是值班的小警察了，真正知道案件内情的头头们呢，肯定都是在家里过年了。再说了，就算他们都在，可这种时候我们也没有办法直接去凶案现场调查啊。你要是这样的话，那还不如早点休息，明天才有精神去现场嘛。张默很难得的也对三胖的话表示了赞同，他说的没错啊，千怡，我们还是早点找个地方休息吧。见我们3个人都这么说，林千怡也不再坚持，同意去了酒店休息。不过与此同时，他也拿出了手机，打了一个电话给当地警局的人，在告知对方我们的身份之后，让对方转告他们的领导，我们明天早上会到警局。杭湖市毗邻东海，这里的经济发展的非常好，而且本身还是国内著名的旅游风景区，所以这里的酒店档次普遍非常高。林千怡原本想让三胖随便找一家酒店凑合一晚上，但是三胖却抱怨着，王军既然大过年的都不让他们好好过节，那就别怪他们大手大脚，在杭湖的这几天一定要挑个5星级酒店享受一下。林千怡苦笑了一下，也没有继续劝他。这时候坐在副驾驶座上的张默忽然对我们说道：奇怪啊，今年杭湖怎么这么安静啊？张默对我们解释道，以前他曾经在春节的时候来过杭湖一趟，那个时候虽然是大过年的，可是杭湖市区内却是非常热闹，眼前随处可见街上的行人与天空中的烟火，耳边则是好像永不停歇的鞭炮炸响声。可是今天这个大年夜，杭湖街头却是安静的有些可怕，不但马路上半天也见不到一个行人，甚至连鞭炮声都少了很多，除了偶尔能在天边看到1、2个孤零零的烟火外，整个杭湖的街头竟然是半点年味都没有。正当我们怀揣着疑问时，三胖已经把车开进了一家知名的5星级酒店内，他果然没打算给王军省钱呢。我们一行4人，他就开了4间豪华的单人房，除此以外，还让酒店立刻准备了一顿丰盛的夜宵送到房里来。在三胖忙着办开房手续的时候，我看见张默找了一个前台小姐询问道：杭湖今天是怎么了？怎么街上都没什么人放炮竹啊？前台小姐听到张默的问题后，直接愣了几秒。不仅如此，我还注意到另外几名前台小姐和大堂经理的眼中也露出了害怕的神色。被张默问到的前台小姐吞吞吐吐地回答道：这个听说是因为最近发生了好几次伤人事件，大家晚上都不敢外出了。张默装出了很吃惊的样子。伤人事件呢？什么伤人事件会让整个城市的人都怕成这个样子呀？前台小姐低下头，犹犹豫豫尚未回答的时候，大堂经理走了过来，对张默说：这位客人呢，不好意思，外面的事情我们也不太清楚，不过呢，我可以向你们保证，我们酒店的安保措施非常完善，在我们这里啊，你们大可放心。很明显，对方似乎并不愿提起最近的那几起伤人事件，估计也是怕我们这些人因为害怕而放弃住店的打算。但尽管如此，我们还是已经从张默刚才的询问里看出来，看起来红衣女人的事件的确已经在整个杭湖市里流传开来，并且可能已经引起了市民们的恐慌。总而言之一句话，这里的情况似乎非常的不妙啊。吃完了夜宵之后，我们4个人在三胖的房间里一起度过了新年的倒计时，互相给予了一份新年的祝福之后，便各自返回了自己的房间休息。
因为外面很少能听到鞭炮声，因此这一个新年之夜，我难得睡得非常好。醒来的时候已经是早上8点多了。略微梳洗了一番后，和其他人在餐厅里会合，简单的吃了一顿早饭之后，我们便立刻出发去杭湖市的刑警队打听这次事件的调查进度。临出发之前，林千怡让我们检查各自的装备。我看了下自己的口袋，伪装的公安部证件和持枪证都在呢，一把上了子弹的924式也插在了枪套上。装备检查完之后，林千怡又叮嘱了我们一遍此行的身份，提醒我们这次我们4人是以公安部特派员的身份来杭湖的，林千怡是我们4人的队长，到时候在和当地警察打交道的时候，由他来负责和当地警察进行沟通。一切准备就绪后，我们向前台要了当地警局的地址之后，便离开了酒店。三胖开着车沿着酒店前台所指明的方向开了过去，差不多15分钟之后便找到了我们要找的地方。在当地警局的大门口，一名稍微有些发福的警察已经带着一队人等候在了门口了。见到我们这辆车在大门口减速，他们立刻就迎了上来。下了车，按照事先商量好的，我们3个大男人统一站在了林千怡的身后，衬托出他的领导位置，随即便一前3后的朝着那群警察走去。见状，对面那群警察之中为首的那位有些发福的警察有些疑惑地看了我们一会儿，便也走了过来。林千怡先是敬了一个礼，随后便取出了他的伪装证件递给了对方。在检查过证件之后，那些警察的眼神立刻就变了，为首的那位发福警察更是伸出双手使劲和林千怡握了握，看起来就好像是电视里下级接见上级的态度。林特派员，我是杭湖警局局长徐山，大过年的你们到我们这里实在是太过意不去了，来，快请进去坐坐。徐局长不用这么客气。林千怡不留痕迹地从对方手里挣脱了出来，随后告诉徐局长，我们是来协助他们调查这次的连续伤人事件的，如果我们有什么要求，希望他们能够尽量满足。满足？当然满足啊！徐局长拍着胸脯对我们说道，随后又指了指局里说道，不过几位特派员呢，我们还是先进局里吧，这里终究不方便谈事情啊。徐局长把我们领入了警局里的一个会客厅里，同时对我们介绍了一下他身边的几位。除了当地警局的几位副局长之外，还有一个满脸大胡子长得有些凶神恶煞的中年男子，一打听才知道他竟然是这次案件的直接负责人，刑警队的张新队长。仔细算一算，到场的这些人中几乎把当地警局的中高层领导都聚齐了。老实说，大年初一的大清早能把这么多头头都聚集起来，还真是有些不容易。因此林千怡也没有浪费时间，直接单刀直入道，徐局长，虽然案子的大致情况我们在你们递给部里的报告里已经看到了，但还是希望您能给我们讲讲案子现在的具体进展。好说呀，这件事情这几天我一直都在亲自督办着。老实告诉各位啊，这个案子现在已经在我们杭湖引起恐慌了，因为怕出事儿，昨天大过年的竟然都没人敢上街放鞭炮了。市里面的领导也一直催着我们破案，我们的压力实在是很大呀，不然也不会找部里面寻求帮助啊。徐局长先吐了一番苦水之后，随后才转入了正题，又把案子的情况给我们说了一遍。不过徐局长说的内容大部分我们都已经在他给公安部的报告里看过了，并没有什么值得我们注意的新信息。差不多都说完了之后，徐局长停了停，看了看身旁的同僚们一眼，悄悄附到林千怡耳边说了一句话。虽然徐局长已经刻意压低了声音，但是在安静的会客厅里，他所说的话却清楚地传到了所有人的耳朵里。林特派员，您老实和我说说，关于这次案子的犯人上面有没有怀疑是什么不干净的东西做的呀？局长，一旁刑警队的张新队长突然低声叫了一声。我当然知道他为什么会忽然吼了一嗓子，一个大城市的警察局局长竟然在谈论案件的时候怀疑犯人是鬼，这如果让外人听了肯定会觉得不像话。不过徐局长却对此非常无所谓。老张，你叫什么呀？
难道我说错了？你问问他们，大家不都是这么觉得吗？徐局长这么一说，其他几位副局长也立刻点头道：对啊，对，徐局长说的有道理啊，这次的事情怎么看都不对劲儿啊。就是啊，张队长，要不然这次案件里的那些疑点你怎么解释啊？为什么犯人会凭空消失？为什么他会同时出现在2个地方犯案呢？张队长张大着嘴巴，老半天才挤出了一句：这里面肯定有什么诡计啊！我们身为警察，在下结论之前，不是应该更加慎重，把各种可能性都仔细的一一考虑吗？要我说呀，很有可能这次的案子其实有2名以上的犯人，说不定在目击者中也有犯人的同伙啊。张队长的想法并不让我们感到意外，4起案子不是同一名犯人所为，又或者犯人还有其他同伙这种可能性。如果我们不是749局的调查员，知道这世界上不但有鬼魂存在，还有可能存在能够瞬间移动的能力者的话，恐怕也会往这方面去考虑。这时候林千怡也安抚他们说：好了，徐局长，在事实的真相揭晓之前，还希望大家不要胡乱猜测，现在含糊式的谣言已经够多了，我想在座的各位又不希望看到在这些谣言里又多出来一个女鬼伤人的谣言吧。徐局长他们立刻点头称是，张队长也闭上了嘴。把他们安抚好之后呢，林千怡又说道：事情的大致情况我们已经了解了，现在我们想要去案发现场看看，不知徐局长能够安排一下吗？另外我们还希望能见见这次事件的目击者，不知可以吗？可以呀。徐局长连连点头。老实说呀，这几个事件的现场都有些古怪，的确有值得你们去看看的价值啊。古怪？林千怡皱了皱眉头，能详细说说吗？徐局长摇了摇头，林特派员呢，不是我不想说，而是现场的情况我自己也不知该怎么和你们解释啊。总之这几个案发现场都有些让人看不懂，这一点老张你自己也承认吧。刚才还对鬼神之说不屑一顾的张队长，这时候也露出了古怪的神色。随后徐局长便站了起来，对我们说：这样吧，老张是这个案子的直接负责人，我就让他带你们去现场看看，有什么需要你尽管提啊，能够满足的我们一定让他满足。林千怡点了点头，和他们告别了后，便带着我们出了警局的大门。那位张队长虽然脸上很不乐意的样子，但还是和我们一道走了。在大门外，张队长对林千怡说：林特派员呐，既然局长说了，我就带你们去现场看看吧，你记一下地址，我们直接在案发现场碰头。林千怡没有迟疑，一口答应了下来。我在边上立刻拿出纸和笔，把地址也写在了上面。留下地址之后，这位张队长也不再停留，自顾自地跳上了警局外的一辆警车开走了。看到他的警车消失在马路上，三胖嘀咕了一句：这家伙是谁呀？在我们面前也摆谱啊，看他这个模样啊，别人不介绍我还以为是流氓呢。小朱，不要以貌取人呢。林千怡呵斥道：我倒是觉得这位张队长是个有原则的老警员，你可以不喜欢他，但不能在背后说别人的坏话呀。对不起。三胖低着头灰溜溜的去开车去了。张队长留下的案发地址是第3起案件的发生地，也就是市中心某夜总会附近的停车场。我们赶到那里的时候，时间是上午10点左右。或许是因为大年初一的缘故，放眼望去，停车场里空荡荡的，除了一辆警车停在那里之外，一辆车也看不到。在那辆警车的车门旁，张队长正在那里抽着烟，看到我们到了，便对我们招了招手。三胖把车停在了他边上，4个人刚下车，便听见张队长没好气儿地说道：你们怎么开得那么慢呢？这都10点了，要是你们今天打算把所有现场都跑遍的话，下次记得给我开快点。三胖的眉头立刻皱了起来，回嘴道：看，谁叫你先跑了啦？啊，不会给我们领路吗？小朱，林千怡瞪了三胖一眼，随后向张队长鞠了个躬：对不起啊，张队长，我这位同事呢，脾气臭了点。话还没说完，张队长就摆了摆手：好了，我又不是小孩子，还没那么小气呢。你们要看的现场就在这里，受害者被攻击的位置
在7号停车位上。张队长一边说着，一边就带我们往停车场的里面走去。这个停车场是一个4方形的露天停车场，不过它并不是靠着马路边，而是在一个小巷子里。除了入口之外，停车场的四周都被6、7层的高楼包围了，而受害者走出来的夜总会就在这其中一栋楼房的顶层。从夜总会的楼下有一扇后门，可以直通这个停车场。走了几步之后，张队长停在了停车场的一个边角上，在他的脚下一条白线画出了一个车位，在这个车位里又画着一个数字07。张队长跺了跺脚，对我们说：“就是这里了。根据目击者，也就是和那位受害者一同离开夜总会的男客人的证词，受害者当时就是在这个车位前被突然冒出来的红衣女子袭击了。”林千怡看了看手上的资料，问道：“张队长，受害者是被红衣女人用柴刀砍断右腿，对吧？可是想要用柴刀砍断一个人的腿，应该没那么容易吧？在受害者被攻击的时候，目击者就没有做些什么吗？”张队长点了支烟说：“哈哈，这又不是电视剧，哪里来的英雄救美啊？虽然根据目击者的口供，他当时是因为喝了不少酒，连站都站不稳，根本不可能去帮忙啊。不过依我看呢，他多半是被吓得够呛啊。因为我们赶到的时候，那个男人的裤子都已经湿了，真是个没用的男人。”林千怡没好气儿地骂了一句，才继续问道：“那么张队长，你们徐局长说的看不懂的现场又是怎么回事呢？”“看，就是那里啊。”张队长指向了停车场边上的一扇铁栅栏门，这道栅栏门的位置正好在停车场周围2栋楼房之间的胡同里，看起来似乎是停车场的主人为了防止有人从这个胡同里闯进停车场才安装在这里的。张队长指着这扇铁栅栏门对我们说道：“根据受害者还有目击者的证词，那个穿着红色风衣的女人在袭击了他们之后，便是从这个铁门的方向逃走的。”“从这里啊！”三胖走了过去，摇着铁门晃了晃，发现铁门被锁得死死的，根本就打不开呀。他回头问道：“张队长，案发时这门是锁着的吗？”“当然是锁着的。那2个目击者的意思是，那个女人是从这些铁栅栏的缝隙里穿过去的。”这个栅栏门的外形和一些公园的铁栅栏外墙差不多，除了顶部之外，在竖立着的铁栅栏之间并没有横向的铁栏，因此如果一个人瘦一点的话，倒还真有可能穿过去，至少粗看上去是这样的。只不过当我们4人之中身材最苗条的林千怡试了一下之后，却发现这铁栅栏栏杆之间的距离虽然看起来够宽，但实际上却并没有足够让一个人穿过的空隙。“你们不用试了，我们已经量过了，栏杆之间的距离只有30厘米，除非那个红衣女人是不到10岁的孩子，不然是不可能穿过去的。”看到我们脸上的怀疑，张队长又补充道：“你们是不是在怀疑目击者的证词啊？很遗憾，现场有证据可以证明他们的话。”“证据？”林千怡惊呼了一声。“没错，案发后我们在这个铁栅栏上找到了一组不明身份的指纹，这个指纹不但出现在铁栅栏上，在其他几个案发地点也都发现了，因此我们可以100%的肯定，这个指纹一定是那个红衣女人的，而她的指纹会出现在铁栅栏上，就证明了她的确曾经从这里进去过。”原来如此，在其他现场都有发现的指纹，再加上目击者的证词，所有的线索都证明了袭击者的确是通过这扇铁栅栏门进出停车场的。但是以常理来看，一个成年女性却是不可能穿过这仅仅只有30厘米的空隙的。那么袭击者到底是怎么穿过这门上的铁栏杆的呢？果然和徐局长他们说的一样，这个现场里有太多让人看不懂的地方了。我们几个又在现场看了几眼，确认没有更多的线索之后，林千怡便问道：“张队长，不知当天负责这里的保安还在吗？我们想询问一些问题。”“这么巧啊！”张队长耸耸肩道：“现在是春节，那个保安已经回老家了。不过关于当天的情况呢，我们已经询问过他了，询问笔录在警局里。
如果你想看的话，我可以去拿过来。不，现在还不用。林千怡最后看了停车场一眼，说道：我们先继续去下一个现场看看吧，具体的询问笔录，等所有地方都看过了再看也不迟，随你们喜欢了。张队长一边说着一边上了车。这一次他倒是没有再让我们自己开车去下一个现场，而是让我们跟在他的车后面，他直接领着我们去。我们几个上了车后才发现车里好像少了一个人，仔细一看，张默这家伙竟然还在那扇铁栅栏门的前面。林千怡探出窗外对他叫道：张默，你在干什么呢？快上车，准备出发了。哦，我马上就来。紧接着我们便看到张默忽然翻过了铁栅栏，跳进了门背后的胡同里。张默！林千怡立刻下了车，又对张默叫了几声，但只见他越走越深，最后竟然消失在了胡同的黑暗里。张队长也下了车，疑惑地问我们张默想干嘛。林千怡摇了摇头，同样也是一头雾水。我倒是想到了一种可能，便问道：张队长，胡同里面你们有搜查过吗？当然了，为了搜索凶器，我们已经调查过那里面了，但是那里只有一地的垃圾，除此以外别说是凶器了，连普通行人经过的踪迹都没有啊。我们在停车场边上等了约莫2-3分钟，就在林千怡都有些心急，准备也进入胡同里一探究竟的时候，张默总算回来了。我看到他翻过铁栅栏门后，又对胡同看了一眼，才小跑着回到了车上。林千怡有些生气地说：张默，你刚才到底想干什么呀？对不起啊。张默频频点着头认错呢，我就是想确认下那个胡同里有没有嫌疑人留下的线索。结果呢，张默看了一眼一旁的张队长，苦笑了一声：抱歉，什么也没有找到。听了张默的回答，张队长不屑地哼了一声，便回到警车上驱车离开了停车场。见状，林千怡也催促着我们赶快上车跟上。当车子离开了停车场的时候，林千怡才对张默问道：张默，你刚才到底去胡同里干嘛了？别说什么寻找线索的话了，我曾经和你一起搭档了几年呢，你有没有在撒谎？我一眼就能看穿，还是瞒不过你啊。坐在副驾驶位置上的张默苦笑了一声，随即回过头，语气有些凝重地对林千怡说道：千怡，我之前的猜测可能错了。猜测？你什么猜测错了？林千怡听得眉头直皱，我也是一头雾水。张默说：还记得我之前说过这次的事件不可能是灵异事件吗？我的这个猜测很有可能错了。车子立刻猛然地晃动了一下，在前头领路的张队长也减慢了车速，和我们保持了平行，打开车窗对三胖问道：你们怎么回事啊？没事啊。三胖回了一句，才关上车窗，对张默埋怨道：张真人呢，麻烦你以后能不能不要吓唬我啊？鬼是不会用柴刀砍人的，这话可是你说的呀。对呀，林千怡也附和道。张默，你到底是想说什么呀？张默说：老实告诉你们，我刚才在停车场的那道铁栅栏门那里感觉到了一股怨气。张默的话让我们三个异口同声地问了句：怨气？这个世间但凡不能正常死亡的灵魂阴灵，本身就会带着怨气。灵魂阴灵原本无法对阳世之物产生任何影响，但是拥有怨气之后，却可以破开阴阳相隔的界限，从而在现实里作祟。你们平时里听到的那些闹鬼的传闻呢，一般背后就有带着怨气的灵魂阴灵的影子。你的意思，难道刚才在停车场的时候，我们身边有鬼魂吗？三胖的额头冷汗直冒，显然是已经紧张到了极点。鬼魂倒是没有啊，不过我在那个胡同里找到了这个。一边说着，张默一边从衣服里摸出了一个东西，一个用绒布手工编织出来的布偶娃娃。那是一个做工精致的布偶娃娃，大大的眼睛，笔直的黑色长发，修长的身材。如果不是布偶表面有很多黑色的污渍，让它看起来有些破旧的话，这应该会是一个非常讨人喜欢的布偶娃娃才对。可是接下来张默所说的话
却让我们一下子发自本能的想和这个娃娃保持距离。只听张默对我们说道：“这个娃娃是我在胡同里找到的，我刚才说的怨气就是从这个娃娃身上感应到的。”你是说这个娃娃身上有怨气？林千怡惊讶地看着张默手里的娃娃，一脸的难以置信。我也疑惑道：“你刚才不是说怨气是冤魂身上才会有的东西吗？为什么现在你又说这个娃娃也有怨气啊？难道这个娃娃体内有冤魂？”“不，我已经检查过了，这个娃娃只是一个普通的娃娃，并没有什么冤魂。”张默捏了捏眉心，解释道：“有件事情我不知道千怡有没有告诉过你们，我和她一样都是天生的能力者，千怡有超乎常人的力量，而我则有阴阳眼的能力，能够看到附近出没的灵魂阴灵。刚才我找到这个娃娃的时候，就已经用阴阳眼检查过了，这个娃娃身上并没有冤魂。”我皱着眉头问道：“没有冤魂的话，一个布娃娃又怎么会有怨气呢？”“一般情况下，没有冤魂的地方的确是不会有怨气的，但如果冤魂本身的怨念异常强烈的话，他的怨气就有可能脱离本体，而在冤魂曾经出没过的地方残留一段时间。我怀疑这个娃娃曾经很可能接触过带有强烈怨气的冤魂，而我感觉到的怨气应该就是那个冤魂曾经接触过这个娃娃时留下的痕迹。有冤魂接触过这个娃娃，难道你的意思是犯下这次事件的红衣女人其实是一个冤魂吗？”说到这儿，我忽然又想起了一个问题，可照你的意思，警察在现场发现的嫌疑人指纹又该是怎么解释呢？我只听说过鬼手印儿，还没听说过有鬼指纹这种事情啊。张默摇了摇头，说他也想不明白，因为从眼下的证据来看，这次的犯人也就是那个穿着红色风衣的女人，可以很肯定地说是一个真实存在的人类，但在这个娃娃身上感应到的怨气，却又证明了这次的事件可能与冤魂有关。果然，这次事件的犯罪现场真的让人有些看不懂啊。从沉重的聊天中清醒过来的时候，车子已经开到了一个小区的门口。我朝窗外看了一眼小区的名字，临江花园。这个小区位于杭湖市的市中心，进大门不但要登记，还得保安给业主打电话核实才能放行。而进出小区的也都是宝马、奔驰这种高档轿车，时不时的甚至还能看到一两辆保时捷、玛莎拉蒂这种档次的跑车。很显然，能够住在这个小区里的住户都是非富即贵呀。三胖跟着张队长的警车进入小区，左拐右拐之后便进入了一个地下车库。下了车不用张队长指引，我们已经认出了第二起事件的发生地点。就在我们不远处，一辆红色的宝马敞篷车安静地停在一个车位上，而在敞篷车周围，一条黄色警戒线将车子所在的车位围了起来。各位特派员，这里就是第二起事件的现场了。张队长指着被黄线围起来的停车位对我们说，这辆车就是受害人的。当时他刚刚从车上下来的时候，就被嫌疑人从车底抓住了双脚，摔在了地上。嫌疑人随后从车底爬了出来，骑到了受害者的身上，将他的一只耳朵咬了下来。张队长又指了指我们的头顶，上面正好有一个摄像头。这个车库每个角落都有这样的监控摄像头，为了防止有熊孩子滑车的事情发生呢，24小时都会有一个保安监视着这里。事情发生的时候，当时的值班保安正好目睹了受害者被攻击的全过程，要不是他及时呼叫了附近的保安过来救援，恐怕受害者就不止一个耳朵被咬掉了。我趴在宝马车边上，看着不过就10几厘米高的底盘，疑惑地说：“张队长，你确定嫌疑人是从车底下爬出来的？监控上看得清清楚楚，就是从车底下爬出来的。而且我们还从车底下找到了嫌疑人的指纹，和之前铁栅栏门上的指纹一模一样。那嫌疑人是怎么逃走的呢？”我又问道。张队长回答我说：“根据保安的证词，当保安过来支援的时候，那个女人就从紧急通道逃走了。没有保安抓到他们？没有，因为是突发事件，周围的保安都是陆续赶到的。等到他们去搜索紧急通道的时候，那个女人已经没影了。
事后检查监控也没有发现他的影子，就好像是消失了一样。消失啊？张队长，我还以为你不会说出这么不合逻辑的话来。你不是一直都坚持嫌疑人是在案子里用了什么诡计吗？三胖微笑的，这家伙果然是睚眦必报啊，瞅准了机会就想报复之前张队长盛气凌人的态度。闻言，张队长脸上也露出了尴尬的表情。这个我也很奇怪，不过我想只要继续搜查下去，我们一定能找出嫌疑人所用的诡计的。是吗？看到三胖脸上的坏笑，于是张队长很有自知之明地转移了话题。现场就是这样了，我们抓紧时间去下一个地方吧。这里的监控录像和保安口供，到时候回警局我会一块给你们的。听到张队长这么说，林千怡便回过头询问我们的意见，看看是否现在就去下一个案发现场。不过这时候我们却发现张默一言不发地盯着据称是嫌疑人离开时使用的紧急通道。我轻轻拉了拉他的衣袖，低着声音问他，怎么又感觉到了？张默点点头，低声回我道，在那个通道里是和之前一样感觉的怨气。张默的话一说完，便朝着紧急通道跑了过去。看到他又开始乱跑，张队长果然又对我们抱怨道，林特派员，你们是不信任我们的现场搜查吗？不是我自夸呀，现场的每一个角落我们都检查过了，根本就没有什么有价值的线索呀。这次林千怡没有再退让，而是替张默辩解道，抱歉，有些事情一定需要自己的眼睛去见识一下，不然会漏掉很多重要的细节，这是我们总结出来的一个结论。什么？张队长有些意外地看着我们。行啊，那你们就自己看看吧，不过麻烦你们不要花太多时间，现在都已经中午了，我下午还有搜查会议要开，要是耽误的久了，只能麻烦你们自己去后面的2个现场了。说完这些，张队长便坐回了警车内，自顾自地抽起了烟。就在这时候，张默回来了，我看到他肚子里有些微微的凸起，心想，难道果真又让他找到了？果然，张默回来之后，看到张队长在车里，并没有注意到我们这边，便悄悄地从衣服里又摸出来一个布偶娃娃。林千怡回了一趟车里，把刚才张默在第3案件现场找到的布偶娃娃拿了出来，2个布偶娃娃放到了一块，结果2者之间竟然是一模一样，一样的布料，一样的外表。我实在没有想到，在第2起案件的现场，我们竟然还会找到一个在第3起案件现场里同样出现过的布偶娃娃。这2个布偶娃娃都是同一个人手工制作的，而且同样都沾染上了怨气。张默对我们说。听到这句话，三胖顿时猛地吞了一口口水，同时额头上冒出了冷汗。我也感觉后背有些发凉。在2个案件的现场发现了同一个人制作的布娃娃，而且2个布娃娃上都有冤魂留下的怨气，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究竟是谁在现场留下了这2个布娃娃？这2个布娃娃身上又为什么会有怨气？穿着红色风衣的女人到底是能力者还是一个冤魂？连续调查了2个现场之后，我们对这次案件的了解虽然有了更深的进展，但是我们不但没有揭开案件的真相，却反而产生了更多的疑团。就在我们4个人低声交流这2个布娃娃出现在现场的意义时，张队长已经等得有些不耐烦了。他在车里探出脑袋对我们说，我说几位特派员呐，你们都看完了吗？如果看完了，我们能不能去下一个现场了呀？这时间可已经不早了呀。对不起，请再稍等一会儿。林千怡回了一句后，便对我们说，现在先不要考虑这2个娃娃出现的意义了，我们先把剩下的2个现场也都看一遍。如果我没猜错的话，很有可能在那里也能发现类似的布娃娃，也只能这样了。我们3个人都点头同意道。于是林千怡便让张队长带路去下一个案发现场。但是临上车的时候，张默忽然停止了动作，转而扭头朝着那辆红色宝马车看了过去。林千怡见了便问他，张默，你怎么了？不对劲呢。张默皱起了眉头，看了看车里的2个娃娃，又看了看红色宝马车，疑惑地说，千怡，
我好像在那辆宝马车里也感觉到了怨气。宝马车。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您的收听，点击订阅频道，并打开小铃铛，第一时间获取更新。明天我们不见不散。